谁都说不准明天是怎样的天气，只知道醒来最想见到你，就让我们好好的在一起，我们都曾在爱情里迷失自己，我的呼吸里有你给我的勇气，只知道未来最想见到你，你起来了，早餐。嘉欣，你妈昨晚回来了，她看你们睡的时候啊，就没叫你们。看看我，不用去了。她说她很累，回去睡一下，让你跟西西吃完早餐，赶紧回上海。赶紧洗洗吃饭，快。